往这出发。那我现在所处的位置呢，是奈良市的西郊，这里是一大片的空地啊。这块空地，它的正南方呢，是有这个复原了的古代的一个城楼。那这个正北面呢，就是复原了的一个建筑呢，是古代的一个大殿。那除了这现代仿造的这两个建筑之外呀，哎呀，那几乎是满眼杂草啊。城门呢叫朱雀门，那这个大殿呢叫大吉殿，是不是听着很耳熟的？我们唐朝的这个都城长安，那不是有这个朱雀大街，也有朱雀门，还有一个太极宫。那就从这个复原的建筑来看的话，就能知道它还是有一丝丝唐风在的，对吧？所以呢，这就是我们唐风奈良第三站平城宫记遗址。是记平城宫址。那现在呢，这个地方啊是一个公园，可是在1300多年前，这里可是个宫殿，叫平城宫。那宫殿的外围呢是一座城，叫平城京。南北中轴线啊叫朱雀大路。我现在正走在当年的朱雀大路的正中央。平城京啊就是奈良时代日本的京城，时间也就是公元710年到794年。这上面还刻着字呢，不是刻的是，哎呦妈，天哪，这真的是荒草，这上面刻了一大排的字，估计都不认识。这啥呀？平城宫址保存纪念碑。那这个平城京的建筑结构啊，基本就是模仿了我们唐朝啊，这个西都长安以及东都洛阳。它是东西有6.3公里，南北呢有4.7公里，中央呢就有宽85米的朱雀大路，就把这个市区哎分为左右两京了。这衣服穿的就特别像我们唐朝的时候的那种，他们都是这样子坐在草席上，豆腐、鱼、萝卜、海带。那这个平城宫呢就在这个平城京的北端，那它是有这个举行礼仪仪式的朝堂院，还有官员办公的官衙组成的。现在这个公园里啊还有复原的官衙的这个地基的这个遗址，这一片啊估计就是以前官衙的遗址了，但是现在吧都是空地，刚刚割完草，那草都挺高的。那在明治时代，日本当时的建筑史家关野真就在这个奈良的西郊的这个田野当中发现了一块高地，后来就被证实了，这个就是当年的大吉殿遗址。大吉殿呢是日本古代皇宫的正殿，通常呢就是在朝堂院北端的正中央，殿内会设置高御座，也就是天皇宝座，就是天皇啊举行即位等这些重要仪式的殿堂了，相当于啥呢？就是我们唐朝的皇宫的太极殿，这个就是复原后的大极殿了。但是今天来吧，它周围都围住了，不让上去参观，有点可惜哈。大极门。大吉门，这是那个瓦片上的什么什么兽鬼瓦。朱雀门啊是1998年复原竣工的，那个大吉殿吧是2010年复原工程就完成了。1998年12月，平城宫以古都奈良文化财的名义和其他一些古建筑群一起列入了世界文化遗产名录，它是日本第一个登入世界文化遗产的考古遗迹。现在这个地方呢叫做平城宫记历史公园，感觉没有太多游客来这里，因为除了复原的大吉殿和朱雀门，
复原的遣唐使船，还有就是公园西北角的平城宫记资料馆，朱雀门外的平城宫邀请展览馆。除此之外也没什么太多值得参观的东西了。穿的衣服这多像我们唐朝啊，这人呐，就是很奇怪的。虽然没什么可看的，但是呢，站在这个1300多年前的这个遗迹上，还是喜欢就是利用自己丰富的想象力，然后去拼凑和复原那些历史故事。我可以坐着这个船回国去哦，不是，回唐朝去，坐船去喽。想当年，监贞是不是也坐这种船来的？我上来了，这是船尾吧？那是船头吧？我现在就在海上，啪咕啪，海浪很大，我就这么想，想象力还是很丰富的。哎呀，我想象当中所有美好的，它都可以带过来，为什么呢？因为向大唐学习呗。那以前这里面可是装满了东西的，是不？主舵，摇晃，摇晃，我们到喽，下船喽，终于平安抵达，终于平安抵达了。晕船的人有没有？哎呀，我摇摇晃晃，我晕船了，我要下船喽！我是遣唐使归来，遣唐使归来。平城宫记历史公园啊，不用门票，全年24小时开放，就是路有点长，还有点晒，但是好在吧，随处可以买水，还算是比较方便的。朱雀门之外呢，就能看到公交车站了，不太容易看到出租车。如果要呼叫出租车的话呢，手机 APP 就完事儿了。距离这个平城宫记历史公园最近的电车站啊，叫大河西大寺站，走大概15分钟左右就可以了。要出发去电车站之前啊，我还是打算先补充一下能量，干杯一下。就这个朱雀门里面哈，平城宫内横穿的一趟一趟的电车，就那种感觉特强烈，穿越